高志明在本周末为各位做一个台股的一个投资分析。那就大盘的部分呢在周三周三放量大涨之后呢，礼拜四、礼拜五也是呈现一个连续的拉回整理但主要是因为礼拜四受到这个摩台结算的影响，以及礼拜五受到这个 MSCI 这个调降台股权重生效的影响呢，使得这个市场买盘明显开始缩手观望，所以也出现有一个回档修正的情况，那也是呈现一个量缩回档。那当然，就目前整个国际的一个股市表现以及法人的一个买盘来看的话，台股应该还是有机会持续来向上来做一个反应但是呢，因为最近可能短线已经涨多了，要留意会不会有一些获利了结的一个卖压，所以就操作上可能这个大型股，如果你手边现在是有大型股的话，可能要留意这个有没有短线能够涨多回涨的情况。那另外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在美股4大指数当中，现在就只剩下费半还没有创高，那偏偏费半指数又跟台股的联动性是非常的高，所以先前其实在礼拜三我有提到，因为这个费半遇到前波压力之后有出现一个回档，也造成基本上台股最近的走势跟它非常的类似。那我们可以接下来看这个费半能不能顺势再突破这个前波的一个高点反压，这样会使台股接下来有没有机会上9600点的一个关键那当然，如果费半近期没办法持续上攻的话，可能我们还是会持续在这9400点上下来做一个震荡。那就今天的法人买卖超来看的话，我们可以发现这个本土的自营商投信有开始转为调节了，所以我们可以发现，其实今天的一个中小型股有一些调节的一个卖压，这是大型股其实火力也是有，攻击火力也是有熄火的情况，因为就外资的一个买超的一个幅度也是开始缩小，所以就礼拜四、礼拜五的个股的空间就表现没有那么的大。那就期货来讲的话呢，它为这个未平仓的空单也是维持在2-3千口左右，跟礼拜三的变化不大，但是仍然还是以空单流仓，并还没有翻多，显见指数要在大幅上攻的可能性就没有那么的高，所以预期可能下周会是拉回震荡，或是9400附近的一个震荡整理格局居多。当然，如果费半能够创高的话，当然也是台股就有机会来跟着创高表现。那就柜买的部分呢，虽然近期是有一个跌升反弹的一个表现，但是我们可以发现整个成交量都还没有出来虽然已经连续弹升了好几天，但是成交量都没有同步放大，表示目前市场对于这个中小型股还是处于观望毕竟前一波在这个基亚风暴之下呢，其实很多的内资主力目前还在疗伤阶段，所以他们目前还是没有进场，所以很多过去主力色彩浓厚的个股，可能目前都还是处于修正后的一个震荡打底阶段，所以就整个汇集市场的买气来讲的话的效果会比较差，但是当中还是会有一些个股随着它的一些各自题材利多，会慢慢来向上表现。尤其如果下一周这个指数可能是出现一个震荡整理格局，在指数空间表现有限之下呢，可能资金会开始转往一些有利基题材的一个中小型股来做琢磨，所以我认为可能下一周是中小型股会有比较好的一个操作绩效。那投资人是可以留意这几天市场比较聚焦的一些利多题材，像是我们可以观察近期这个各大券商所举办的一个投资论坛，基本上他们都聚焦在整个物联网的一个发展趋势，所以整个物联网的相关供应链会有机会成为近期这个市场追逐的一个焦点。那当中我们也可以发现，其实架构整个物联网
重要的一体装置，目前市场聚焦是在穿戴式装置，刚好这个像是这个华硕最近也有推出 Lane Watch 就是看好这个物联网的发展趋势，甚至也有传出这个苹果的 iWatch 有可能在9月9号与 iPhone 6同步的一个亮相，所以会让市场的一个资金开始去抢进这个，不管是说物联网或者是穿戴式装置的个股。那当然，就穿戴式装置来讲的话，他们目前整个无线的一个传输的规格还是主要是在用蓝牙，所以就蓝牙晶片厂的这个深刻将会是蛮大的一个受惠者，尤其它的一个蓝牙4.0的产品已经通过蓝牙协会的认证，甚至也是有通过苹果的认证，所以它是有机会吃到苹果跟非苹的一个穿戴式装置的一个商机的一个重要厂商哦。那近期股价在落底之后，有慢慢的一个垫高，近期是突破季线之后开始有稍稍的震荡，但是如果接下来能够再放量上攻的话，我觉得前波高点应该是有机会来做一个挑战的。那另外，刚好提到这个苹果的 iWatch 有机会在这个9月9号亮相，所以相关供应链应该也是有机会开始攻高表现，像是5491的联涨，它就是是先前市场传出它像是供应 iWatch 连接器的一个厂商哦。那今天刚好随着这个利多题材出来，也有出现一个放量大涨，而且是站上所有均线股价表现是相当的强。那当然，它另外它也是这个连接器新一代规格 Type C 的一个规格制定者。那我先前有提到，规格制定者将会领先其他竞争者1到2季推出新的产品。那当然，未来就明年开始，这个不管是行动装置或者是 PC 平板，都会采用新规格的一个连接器哦。那当然预计在这个海外商机将有1000亿台币以上的一个商机哦，所以它是有机会吃到这块商机，所以我认为它股价应该有机会同步随着不管是苹果的题材，也或者是这个刚提到Type C的题材发酵，股价慢慢的往上垫高。那另外4952的灵通呢，则是它有跟它的这个玩具厂的一个厂商呢推出这个智慧手表，那刚好也就是刚提到的智慧穿戴式装置的部分。那另外它的无线充电的产品也有一个新的产品的推出，刚好也可以应用在这个穿戴式装置，所以它也是近期市场比较聚焦的一个 IC 设计厂，尤其它第3季的财报是有机会同时出现季增跟年增的表现哦。那会是近几年来少数第3季还是呈现季增的一个获利表现。那当然预期在获利的一个攻高的一个激励之下，股价应该是有机会来同步走高，投资人可以持续留意它的表现。另外一个3202的华晨，则是礼拜3的时候有提到过，它主要是供应这个微创连接线，那微创又是主要的一个 PC 的组装厂。那随着近期这个XP 退役之后呢，这个PCNB 换机潮开始慢慢的发酵，所以我们看到不管是美国的 HP， 甚至微创或是和硕，近期股价都有开始攻高甚至说其实这个 NBPC 呢，也是这个物联网装置重要的一个联网装置的一个一环所以它也算是泛整个物联网装置的一个相关供应链，所以我认为它股价也有机会随着这个题材发酵来慢慢向上攻高。另外一档则是这个NB 厂的这个触控薄膜大厂，那当然也是随着这个 PC 的换机潮有望带动它营运开始向上表现，尤其它上半年的获利有出现大幅成长的表现。那法人预估今年获利是有机会来到3块钱算是近几年的一个非常好的表现。那今天股价是有再创波段新高，那基本上我们看到它爆量是爆在下面只要高档未见到一个高档爆量之前呢，应该股价都还有向上攻高的机会。那最后一档则是6118的建达，那它主要是近期有宣布跟台达电要合作这个云端资料中心的一个解决方案那其实整个云端的发展也是建构物联网发展的一个重要的一环所以它也是有机会搭上这整个最近
物联网的一个题材，尤其他们所签的供货合约呢，大概是从今年10月到明年年底哦，所以它是等于是有一个长期性的一个订单来源，会为这家公司呢带来比较大的一个转机的想象空间。那今天股价是过这个高点之后出现一个大量前波套牢的，今天是有出现一个调节的情况，但是大量之后它仍然锁住涨停，表示有可能是做一个换手，但关键是在下周一能否再向上攻高。当然，下周一如果能够再向上冲高的话，表示今天的大量是换手成功，那股价当然有机会持续向上表现。那如果你把它换成周线来看的话，基本上这礼拜是底部起涨的第一根红 K 而已，所以预期它接下来股价应该有比较大的表现空间，值得投资人多加留意。那以上是这边所做的投资分析，预祝投资人在本周末能够休假愉快，谢谢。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